槽罐车的阀门松动，造成了罐体内的有毒化工原料二甲苯泄漏。救援过程当中，有三名消防官兵的手部被灼伤。目击者说，当时面包车由东向西直行，槽罐车则由南往北驶来，准备从路口掉头。因为两车速度都比较快，结果撞在了一起。槽罐车罐体上的阀门在碰撞过程中受损，罐内贮存的大量化工原料二甲苯不断从松动处向外渗漏。这个有什么危险性有没有？接到警情通报后，各地有关部门立即启动了紧急处理预案。事故路段被封闭，附近人员和车辆被疏散至安全区域。在对泄漏区域进行消息后，指挥人员又紧急调运大型工程车运来沙土，迅速筑坝。切断受污染水体的流动，并用围堤限制二甲苯的扩散。几名消防战士身着防化服，利用无火化工具对泄漏点进行堵漏，残余的二甲苯被成功转移。最后，专业人员把这些被二甲苯污染的沙土重新收集起来，转移到安全地带，从源头彻底消除安全隐患。 今天一大早呢，就有很多网友给林志玲的新浪微博发来了他们拍摄的雾霾天气的照片，我们一起来看一下。网友何的第三条案说：“这是我在同一个地方、同一个角度拍的照片。”下面是上次南京下大雪时拍的，上面的是今天早上8点左右拍的。有两位网友分别发来了丽水和句容的照片，同样能看到能见度非常低。 还有淮安的多名网友告诉我们，淮安市区能见度不足100米，红绿灯都看不见，还有车子因为大雾追尾了。网友宝的小云子说，雾超大，脏死了，衣服上都像沾了泥浆。雾霾的天气呢，还将持续几天，我们也呼吁请有条件的市民要尽量选择公共交通的方式出行，一来呢，莫再给污染的空气雪上加霜；二来呢，也是缓解交通压力。同时呢，也希望公交部门根据实际的情况增加运力，不要让大伙儿一等再等。 我们继续来关注新闻。在昨天晚上9点左右，有市民反映，在南京浦口区浦东路上。